你知道奥特曼改编歌曲有多好听吗？盘点全网最好听六首新版奥特曼之歌，点个赞你就能听到了。第一首赛罗版雇勇者满分100分，你给他打多少分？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第二首赛罗版小小少年，喜欢就长按点赞给赛罗加油。赛罗曾经也是少年，我还是从前那个赛罗，没有一丝丝改变，觉得走过我的眼前，贝利亚的身影时常浮现，自他那个小鬼总是跟在我身边，想起往日校队的成员，对红莲惊奇战来战不思念。第三首有谁知道他的名字，评论区告诉我。贝利亚老爸拖累之夜不怕，赛罗太假两拳就打飞， Sorry 雷欧要坚强，赛文让你擦干眼泪，特利迦和迪迦谁更美？唰 What？ 第四首奥特版门楣锁满分100分，你打多少分？迪迦戴那阿古鲁盖亚，贝利亚街头欧布太假驸马，拖累之夜啰嗦布鲁特利加雷欧阿斯特拉杰克泰罗艾斯特塔塞罗 Nice。 第五首杰德主题曲中文改编满分100分，你给他打多少分？为什么不勇敢的活着，为了爱努力将所有微笑变灿烂，这一刻那股力量带我越过挫折，遇到危险视而不见，这会丢尽我们的脸，出身在黑暗却始终为了光而战，心不断迷茫沉默沮丧。第六首泽塔主题曲中文改编满分100分，你给他打多少分？高校我可大赛我列努纳我哦列努纳我乌鲁托拉玛塞罗。第七首欧布主题曲中文改编满分100分，你打几分？照亮世界的光，因为有你才会闪亮，黑暗不再是你我前进路上的阻挡，照亮世界的光离不开你的闪亮，从今往后每天的梦有你的力量陪我去唱、啊